大家好，我是黄嘉亮，我来自日本东京。我今年14岁啊，我这次回到中国来，我就发现中国发展的好厉害。我以前我是5年前到的日本，那我到日本之前就觉得中国一些事情什么都真的很麻烦很麻烦。可是这次回来，我看大家都不带钱包，就一个手机都能把所有的事情都能解决掉，我觉得好方便。我觉得中国太伟大。OK， 不好意思啊，我这次选择的歌曲是《该死的温柔》。你这该死的温柔。让我心痛在泪在流，哪怕有再多的借口，我都无法再去牵你的手。够了，说好的，拿来。你不但有影帝的潜质，还有李嘉诚的潜质。这样吧，为我点赞哦。